送给你。敢不敢与我月下相恋？回豫州的计划一再告空，师傅也不知所踪。姜慈总有预感，他以前所求的日子怕是很难回去了。他在榻上翻来覆去，依然没有丝毫睡意。他翻身坐起，随手扯过一件外袍披上，径直走出屋子。起初是漫无目的的四处闲逛，之后变成了锁定了地点的拔足狂奔。衣裙随着奔跑的动作将夜幕明晃晃地撕扯开来，分明没有光，却像是长明的宫灯。姜慈在一棵梧桐树下停了脚步，他围着树转了一圈，蹲下身来，伸出手去刨开层叠的泥土。他翻找了许久，并无所获，却还是一点点地向下挖，指甲里嵌进了脏污也浑然不觉，到最后几乎是出于本能的不断重复。直到空荡荡的夜色逐渐沾染清晨的微光，耳边遥遥传来破晓时的晨钟，他才恍然梦醒，在春寒料峭的天里，裹紧了肩头滑下的衣服。他挣扎着想起身，但蹲了半夜，腿脚已经完全麻木了，根本站不起来。魏昭来的时候，看见的就是跪坐在树下的姜慈，衣服沾了泥渍，头发被风吹得凌乱，鼻头和眼眶都泛着红，狼狈又可怜。他隔着几步远的距离看了一眼姜慈身旁被挖出的土坑，没有再往前了。姜慈抬头看过来，又将头低下，他知道魏昭在等他的解释，但他不能看他，看到他眼睛就发酸，心里也发酸。他被风吹了好些时辰，嗓子干涩，出口的声音都是哑的。我半夜睡不着，想喝点酒，总记得我以前在哪里埋了一坛，可是我找了好久都没找到。魏昭，我找不到回家的路了。魏昭定定看着他，把手伸出来。姜慈的手缩在宽大的衣服袖子里，他听了这句话，没有依言照做，而是将手臂背到了身后，手麻了，抬不动，你过来抱我一下。魏昭走上前，俯下身子，将姜慈的手臂一把从他的背后拉了出来，顺势捋起他的袖子。他的目光陡然沉了下来，你为了一坛酒，将自己折腾成这副样子。姜慈的手上沾满了泥垢，还混杂着许多清晰的血痕，显然是被泥土中的沙砾碎石划伤了，但由于较长时间没有处理，渗出的血迹已经凝固了。魏昭这样不冷不热地嘲讽他，一贯牙尖嘴利的姜慈此时却无言以对。他总不能告诉他，自己其实根本不是来找酒喝的，撒谎是会罪加一等的。好在魏昭虽然嘴上不饶人，但不会真的就把他丢在这里不管不问。他一脸嫌弃地把他抱进了怀里，手别碰着我。姜慈哦了一声，当即在魏昭纤尘不染的袍子上印了个泥手印，顿时觉得自己方才做的有些不对了，只能软下声音，我给你洗，洗得干干净净。他又补了一句，你别把我扔出去。姜慈陷入了被魏昭扔出去的担忧中，依稀听见魏昭说了句话，但他声音很轻，更像是自言自语，他没有听清。魏昭，你方才说话了吗？魏昭淡淡的回道，没有。他说的那一句话是，我有哪次真的把你扔出去了？他在心里对自己说过许多遍的最后一次，最后一次纵容他，最后一次救他。可直至如今，他哪次没有纵容他，大约是鬼迷心窍。但不该这样旷日持久。魏昭盛来一盆水，放在了姜慈面前。姜慈将手放进温热的水中，擦拭干净，听见魏昭说，手递给我。这句话被他用这样平淡的语气说起来，像是一句命令，半点温情都听不出。姜慈乖乖将手递到他面前，我的手已经洗得很干净了。后半句话被他吞了回去，未能说出口。魏昭捧起他的手，将药一点点洒在细小的伤口上，涂完了药，像是怕刺激到他的伤口，为了缓和疼痛似的，向他的掌心轻轻吹了几口气。姜慈垂下眼帘，手却不受控制地颤了一下。这种伤口对他来说根本算不了什么，遇到魏昭之后受过那么多的皮肉之伤，对比这已经不值一提了。
姜慈抬眸看着魏昭，他神情专注地给他上药，给他一种他似乎很在意他的伤势的感觉。他有点不习惯，等他上完了药，赶紧将手收了回来。他的掌心似乎还留着他的气息，比以往哪一次都单纯，也比以往哪一次都复杂。姜慈犹疑了一瞬，起身来到魏昭面前，在他的唇上印下一个轻轻浅浅的吻。他不禁开始埋怨，为什么周围会这么安静，安静到他听见了自己剧烈的心跳声，砰砰砰砰，轰鸣不止。总有愚人作茧自缚，他未能免俗。有什么早该呼之欲出，却长久梗在心间，长成一根尖锐的刺。姜慈尝试着以各种方式去忽视它的存在，有很长一段时间，他以为自己已经成功了。但他没有预想到，自己经年累月在心室外捶打铸造的铜墙铁壁，轰然倒塌只需要一个特定的时刻。姜慈红润的唇瓣与魏昭的轻轻相贴，他缓缓闭上眼，勾住他的脖颈。1个月后，原本姜慈还想要去各处看看走走，可是出了点心铺后，他思绪纷杂，理不出头绪，实在没了闲逛的心情，索性拿了些点心就往回走。回到府里的时候，他先去了蝶园，却听闻裴夫人现下在待客。姜慈脚下一转，又往正厅走去。刚走到屋门口，就听到里面传来欢快的笑语声，还有稚嫩孩童的声音。听着孩子欢快的说话声和隔了门板依然清晰可闻的眉飞色舞的描述声，姜慈方才觉得心里积存的郁气消散了些。再往前走，步子好似也没那么沉重了。都在这儿呢。姜慈进屋后，向裴夫人和来做客的义母董夫人行礼问安，笑说了几句后，把点心给了旁边的树霞。我刚才去了趟点心铺子，看有些新出炉的，瞧着不错，就带回来一些给大家尝尝。哟，有好吃的。裴夫人心情不错，让树霞端到她跟前看了下，从里头挑选了几块，让身边的侍女拿了碟子单独盛着，我可得好好尝尝。这个铺子里的点心，平时等闲吃不到。董夫人也道，可不是吗？等闲吃不到。姜慈意外地道，怎么会？裴夫人撇了撇嘴，眼中满是笑意地道，你不知道，少君这孩子看着机灵，其实很多事情不太上心。平日里什么好吃的呀，好玩的呀，就没见他想着旁人过。姜慈想到裴衍对自己体贴入微的样子，抿嘴笑了笑，没接话。您这话可说错了。董夫人把姜慈的表情收入眼底，与裴夫人道，王爷也就是想不到我们对他这媳妇啊，可好着呢。扑哧一声笑从旁传来，董少夫人拿帕子掩着口，笑得眉眼弯弯。姜慈羞红了脸。这个时候，一块点心忽然出现在了低着头的姜慈跟前。姑姑，给你吃。小孩拿着杏仁酥凑到他的唇边，这个可好吃了，你也吃点。姜慈刚要开口说自己没胃口，一张嘴，点心油腻腻的味道直冲入鼻中，让他忍不住犯恶心。姜慈忙扭过头，拿出帕子捂着嘴，侧身朝旁干呕不止。许久后，他觉得稍微舒坦了点，方才直起身来，歉然地对众人道，对不住，我近日来肠胃不适，所以吃不得这些东西。他说完后，屋里诡异地静默下来。